国大会年度会议召开之际，美国多家维吾尔团体星期二晚间在中国驻纽约总领事馆门外举行抗议活动，指责中国政府在东突厥斯坦实施的高压政策。抗议者使用大功率投影仪将维吾尔人集中营的照片和呼吁中国政府停止关押维吾尔人的口号投射在领事馆墙上，并引发路人驻足观望。据报道，在中国正在实施高压政策的东突厥斯坦地区首都乌鲁木齐，市公安局指导员具埃提伊布拉因被逮捕。据悉，他是几周前被调查的乌鲁木齐市公安局副部长卡迪尔买买提的同事。他据称被指控为两面人，滥用职权和泄露集中营拘留人数等。他被剥夺了政治权利，并被判入狱。尽管购买了数十亿美元的爱国者系统，沙特阿拉伯的石油设施仍受到胡西的袭击，这导致沙特阿拉伯改变方向。沙特阿拉伯王国王储穆罕默德本·萨勒曼与韩国总统通电话，就沙特阿美石油公司近日遭遇无人机袭击一事及中东地区局势等交换了意见。穆罕默德呼吁韩国政府协助沙特建立防空体系，以防类似事件再发。另一方面，韩国是沙特阿拉伯最大的石油供应国。据称，2018年，韩国从沙特阿拉伯进口了3.23亿桶原油，相当于韩国石油进口总量的约30%。据称，俄罗斯西伯利亚地区的病毒研究中心发生爆炸，造成病毒泄漏。亲西伯利亚克利佐沃的向两国家病毒学和生物技术研究中心在施工期间发生了瓦斯爆炸。据俄罗斯媒体报道，俄罗斯调查委员会尚未查明对爆炸原因的调查。研究中心爆炸，这是世界上存储埃博拉病毒、鼠疫病毒和天花病毒的稀有设施之一，已被认为导致病毒泄漏。另一方面，俄罗斯当局报告说生命没有危险。土耳其总统办公室在官方公报上发布了一份通知，内容是加快该国努力达到与欧盟签证自由化对话的标准。土耳其外交部副部长在一份声明中表示，为了确保完成我国公民签证自由化，有必要加快努力，以达到签证自由化路线图中登记的标准，并确保欧盟委员会确认已经达到的努力的连续性。通过相关机构的贡献实现最后6项标准，将重振我们的改革进程，为免签证旅行铺平道路。